老婆，听说最近你不开心，你来整个鸭腿来。整个鸭腿，开心开心吧。啊。你家特别好吃啊。嗯。慢点，我又给你讲。这个鸭子挺够味啊，鸭皮，鸭子太好吃了。你看，我就喜欢吃皮。哎呀，满嘴流油啊。走。你把这个吃了。老香了。没了。你吃吧。来，你尝尝皮可香。香不香，家人们？哎，没了。你吃。太棒了。